谢谢支持。今天晚上大家就是不用送那个观赛券的啊，就随意的。你们愿意送666也行啊，都可以看完全部。也谢谢如是我闻送出的守护主播，以及芝芝送的一个观赛券。下面就边下边讲吧，真的，今天晚上的主题是边下边讲，这样我会轻松一点啊。这个棋盘有点太炫了。李思锦是小朋友吧，应该。谢谢雅瑶，事事如棋。谢谢皇帝演武明恩，这个是中炮进三兵对屏风马，那么有飞象啊，卒一进一等等，还有飞左象的啊，试试飞左象。比较少见啊，飞左象相对比较少一点。芝芝没有进 VIP， 为什么呢？你有没有联系那个老师？应该是没问题的哦。九岁组的冠军，那是相当不错啊。这是我们的学生，九岁组省锦标赛冠军，也是这个年龄组的佼佼者。泡泡平七也是对的啊，谢谢各位送的礼物。泡泡平七紧接着兵七进一，这步棋也是比较紧凑的。这个棋也是有点压力山大，马三进二吧。以前我跟张强下过，我的印象里面1992年下过一盘。看看我们的小李同学是否知道这个棋应该怎么应付。这个棋下的时候他还没出生的，1992年。黑方呢弃掉一个兵之后呢，快速出动右马，这里抢得了一步先手。紧接着红方应该是走车九平七啊，当时我就这么走的，车九平七。然后我走了一步车二进五，应该是这样。是的，争先，这也是给小朋友出一点难题，不走太过平淡的棋，看看打破平衡之后我们的小棋手将如何应对。谢谢铁胆英雄，这是我们粉丝群的一个朋友送出的大炮。今天大家呢可以一直看啊，今天没有搞什么付费课程了，所以就随意边下边讲。车九平七是正确的走法，顺便把车给开出来，并且把炮保住。那黑方肯定不对的，对的话黑方没有反击点就吃亏了。是的，今天免费，因为今天没有课程，
他随意的去讲，虽然没有课程，但是也有知识点。谢谢宋道祥送的大炮。这个芝芝有没有把他拉进粉丝群呢、啊？超粉群呢、啊？哦，他说要进超粉群哦 ，VIP 群 ，VIP 群，他说要进。是啊。以后每个月都会有两次是免费啊，虽然只有几块钱，但是也是综合去考虑吧。毕竟还是有很多人认为呢不需要付费，所以呢也是综合大家的意见。另外我自己也不用太累，如果每周每个月要备六次课的话也是很累。谢谢郑强送的守护主播，也谢谢渔舟唱网来一刻送的礼物，送的大炮。再次感谢芝芝送的海洋之心，以及宋道祥送的守护主播。因为是随意的边下边讲，所以还得不停的感谢大家。黑方炮八进二啊，这是巡河炮顶住了红方车的前进道路，并且呢暗伏着你兵器进一，我就炮八平三这样的反击手段。所以这个炮顶上去之后呢，就是 有一种往上前进的力量。也谢谢放下送的大炮和莱伊克送的大炮。进票炮谈不上妙，它也是一种空间的争夺吧。那接下来黑方倒也没什么明显的手段，倒也不见得有什么手段。其实芝芝如果要下棋的话也可以现在就约梁老师，没问题啊。夜市也很厉害了，千万不要妄自菲薄啊。也谢谢莱伊克送的大炮。这个棋确实是比较难，双方的子力是焦灼在一起，那导致这个棋很容易出现判断的失误。上士也是比较符合棋理的，但这里呢红黑方有一个车二平三的棋，红方的露出的破绽。芝芝如果要下棋或者有别的棋友要下棋，可以联系我们的哪个老师啊，哪个老师都可以啊，可以打他们电话发微信都可以。谢谢雅瑶世事如棋送的守护主播。现在你这个学生怎么样，这个雅瑶小学的学生现在怎么样，他们还有继续学棋吗？也好久没去过您那边了。侯校长怎么样啊？还好吧？你先代我问候一下他，侯校长，这是发展象棋一个很好的学校，他那个学校里面有很多少年高手。是的，严格来说比天天象棋上的课要便宜很多，四块钱，而且四块钱是两三个小时。其实我是尝试另外一种方式
来促使自己去继续直播而已啊。有学习是吧？看我下就行是吧？好好，低调低调，继续低调。但是真的看一百盘，有时候不如自己亲自下去下一盘啊。就像我们有时候看社会上很多事情，看了很多，但是还真的不如自己下去啊实践一场，这种感受来得深刻。这是许云川象棋学堂的总部，也就是我的工作室，欢迎大家来做客。不管你下棋、学棋、喝茶、交流，都可以。红方无奈弃掉这个兵，看出小棋手也是很稳重啊。他知道这个时候如果平炮，我吃车，他马吃回去，炮一平三，这里就有可能要丢子。但丢子也不是全无补偿啊，他马三进四啊，马踩中兵等等，也会有一些补偿。不过看得出小棋手的棋呢是偏于稳重的，他不是搏杀型的选手。谢谢成功兄送的闪电超跑。平炮一般来说这个时候黑棋是乐于去对掉它，对掉之后红棋的炮也在前面受到牵制，那黑方甚至不需要太着急，可以走一步，走一步什么，你们也给我出出主意啊，你们觉得现在应该走什么。黑方现在已经反先了，但是应该走一步什么棋呢？我给大家一分半钟的时间来发表意见吧。平炮牵着有道理，它会飞象，象三进五。除此之外呢，补士恐怕会反作用吧。如果给我的选择，你们知道我会下一步什么棋吗？你们能猜得到我会下一步什么棋？卒七进一也有道理，但还不是我想走的那步棋。广州丽江花园，番禺丽江花园也不是走炮一进五，那简化了，那不符合黑方的利益。没错，卒一进一，这就是我准备走的，暗度陈仓。在对峙的状态下，有时候呢一缕偏失可以左右整个战局的发展。没错，现在大家都已经渐入佳境了，可能看我直播看多了，就知道有时候要把握一个节奏，不要总是说把这个节奏弄得太紧凑，有时候稍微缓一缓，控制一下局面，那么这个时候再走卒一进一，这样实现的暗度陈仓的计划。红旗兵三进一也是不错，但是呢这边漏风了，我车三平七的马三进四，然后会怎么样呢？我再冲下去也是会有一定的优势，或者卒七进也行，这个棋啊。这样就比较被动了，在平车刷一下吧，交换吧，先吃这个啊，吃这个算了，走得还挺快，看看长期怎么样啊。这个马被抓死了，这个进炮走错了，可能没时间了。所以这个小卒过去之后很快就解决战斗，
如果你不过足的话，这个战局依然是焦灼焦灼的状态。象甲时间定了没有？还真的不知道，不知道有没有，应该是在七八月份吧，如果正常的话。下的还蛮快啊，小棋手，只是遇到复杂的时候那个地方比较难处理，下次上课的时候重点再讲一讲。谢谢铁胆英雄。现在黑方呢可以有多种获胜的方式，看得出小棋手他下棋下得很熟练，这时候走兵五进一也不错。车炮双兵吧，争取。没问题啊，欢迎过来签名喝茶都可以。是的，很多朋友九岁还没接触棋。好吧，稍微复一下盘呢、啊。这个是比较难的一个棋了啊，对于小朋友来说，我是想考验一下，它不单纯是背谱了，这是一个老谱了。前面都没下错啊，车九平七都没错，这个时候上士就是一步可以说是坏棋，这个时候要把兵给走开，不要冲，冲我会打啊，这时候不要冲。要把兵给走开啊，把兵走开，我一抓他炮七进一，这样红旗还是有一些先手。我要是马一退了，他就炮七平八，红旗还是有先手的。但是他走上士这步棋就走坏了啊，他如果再平的话就吃掉，再打啊，这样恐怕要丢子。那后来走炮七进一，我把兵一吃，这个时候也不要走炮五平七啊，走炮五平七也不好，这个时候还是应该把中炮给拆开啊，这里有隐患，这个底象有隐患，现在把象飞起来问题也不算特别大，把车给对掉啊，稍稍亏一点啊，事先少了一个卒，但问题不算很大。那这里呢走炮五平七就更加的恶劣了，这样这边呢，黑方马对炮之后呢，黑方的结构就更加好，红方这里很难调整了，这里已经很难调整了，车也走不开，这里可能要走什么炮七进一，但是也很危险，这个棋啊，黑方有边卒冲下去，走炮七进一稍微好一点。兵三进一是解决了一个问题，又产生了一个新的问题，这时候我如果车吃或者兵吃都可以啊，我再走炮八进三一点啊，虚点进去，炮八平九，炮九进二，车八进七等等，红方都非常的被动。这里是盲棋了啊，本来这里还没输啊，要不走车七平八啊，还没输，但也很危险啊，一进炮就输了。好吧，这盘棋就讲到这里，边下边讲啊，轻松看直播。还有哪位同学？炮高兵地破四象全，是不是很难呢？要看怎么理解吧，是比较难的。谢谢道法自然兄，谢谢文等朋友送的礼物，也谢谢来一客不断的用大炮来帮我提审，谢谢。谢谢道法自然兄。还有一位朋友吗？是不是要过来？
还有哪一位？也是我们的同学，谢谢成功兄送的666甲壳虫啊，有点拗口，读起来甲壳虫啊，我的普通话不行啊。你们有什么事情想上课，或者是想来这里找我下棋，或者是别的事情，都可以联系这里屏幕右侧的老师。如果想上课也可以啊，如果你们来不了，上线上班也可以，我们这里也可以提供这个不同级别的这个教学。现在我就是每周再上两次课，再上三次课了啊。等一下啊，稍等。